韩网日前流出一张男女合照，被网友指指是宋江与韩韶熙，两人因而传出热恋绯闻，但后来证实是韩韶熙同居演员文湘明火速在 IG 限动替他澄清，写下已无知名聚餐，上演一场乌龙绯闻。而宋江昨天首度公开露面，结束意大利米兰工作，返回南韩，面对大批媒体迎接他，态度亲切地露出笑眼，挥挥手向四周的粉丝打招呼。上车之后，他还主动拉下车窗，露出笑容跟粉丝挥手才离开，似乎心情并未受到影响。